哎呦，这个戴墨镜的小帅哥是谁呀？原来是天王周杰伦的儿子 Romeo。Romeo 在爸爸新歌《粉色海洋》首度现身，稚气童音可爱度破表。没想到在周杰伦15日晚间释出的 MV 中 ，Romeo 居然惊喜出演，与爸爸一起成为 MV 男主角啦。弹着乌克丽丽，俏皮漫步在沙滩上，随着音乐律动扭腰摆臀。Romeo 在 MV 中每个可爱举动都萌翻歌迷，而周杰伦当然也不忘帅一波，乘着游艇出海，走在一片粉色海洋中，也让 MV 多了许多浪漫甜蜜感。父子首度同框拍 MV， 同时笑说这支 MV 就是 Romeo 的出道作品了吧。周杰伦也回应，小朋友还小，以后还是看他自己的兴趣，因为小孩子成长得很快，想记录一下他可爱的样子，觉得让 Romeo 出现在自己的 MV 是不错的 idea。 而周杰伦对于新 MV 也很兴奋，半夜睡不着，忙着回粉丝留言。 Romeo 的妈妈昆凌笑说 Romeo 把整场表演都偷走了。有粉丝问，哥会看综艺节目猜歌王的周董专场吗？他也幽默回应，哎呦，猜歌谁可以赢我。也有粉丝敲完演唱会，意外得到周杰伦惊喜回复，年底会开哦，歌迷准备抢票抢起来。